现在其实是下午的4点钟了。如果说没什么事的话，这2天差不多可以出发了。有的朋友说我是不是打算在这个地方待着不走了？不是啊，因为这段时间也是在搞这个炉子，大家看到了，再加上在北京这附近露营地比较难找，所以有些快递也还没拿到，就在这个地方先露营着了。这2天差不多可以出发了。今天我有一个打算把这个炉子再次升级啊，我这个自制取暖炉，把它的功能发挥到极致，就是精益求精嘛。我想出去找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找到刚好大小的那种不锈钢盆呢，可以放到上面了，到时候可以用来做饭吃。因为我现在气罐买不到是吧？买不到的话就用这个炭来做饭，尝试一下，把那个炭多放一点，让它烧旺一点那个火，应该也是可以的。如果找得到的话，今天晚上就用它来煮个火锅来吃，这样的话油烟味也没那么大。把这个尺子也带去，把这个炭放到里面来啊，这样安全点。就去我上次买炭的那个市场那里去看是吧？那地方很多卖厨具的，应该能够找得到合适的。再次来到了这个市场，这个市场很早就关门了，要快点。看看这里面好多卖厨具的，你拿起来我试试。找到了一个矮的，买到了好几个盆子，矮的高的都有，有刚刚好合适的，也有一个相差一点点的，因为比较难找嘛，也差不多了，应该可以。已经回到我小房子这里面来了，去买了一些菜。哎呀，真的是不知道多久没有自己做饭吃了。这段时间总是在外面吃，因为进北京之后那个气罐被暂扣了，搞得我一直都没有机会自己做饭吃。今天我感觉我机会来了，因为我今天把我的炉子又再次升级了，买了一些这样的不锈钢盆呢，也是按照尺寸自己量好了，找了好久。大家看一下这个盆子，一个圈。我要叫那个帮我扎工这炉子的师傅，叫他帮我切开啊，就切开就好了，稍微的抹一下。这个主要是为了给我那个还在路上的那个高压锅准备的，我那高压锅的尺寸我是看好了的，然后这是这个圈稍微比那个高压锅小那么一点点，到时候可以刚好把那高压锅放上去啊，放到这个炉子上面去自己做饭吃。因为之前有网友叫我去买一个那种扁的那个炉圈啊，就是平的，可以直接放上去的。但是我想了一下，那个平呢，它可能会滑动是吧？有时候滑过来危险，不太好。但是我这个的话就不一样了，可以直接扣上去的。看一下，可以直接扣上去了，刚刚好的，都是量好的尺寸，看着不错吧？这样子的话又升级了，再次升级了这个炉子。到时候呢，炭在这里烧得旺旺的，高压锅在上面一放，我就用这个来代替盖子了，买了2个。这个盖子就打算暂时不用钱了。因为我感觉这个盖的还比较紧一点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可能会有那么一点缝隙，因为之前那个师傅焊这里的时候，他为了跟上面贴在一起，他稍微敲了一下，然后这个地方有那么一点点缝隙啊。还有这一个是最大的啊，也是比较深的，也是按照尺寸来找到的，稍微大那么一点点吧，有那么一点点这样子的，但是应该问题不大。还有一个刚好可以贴合的深的。稍微比刚才那个小那么一点点，它是这样子锥形的下去的。这个的话，我打算是用来煮饭的，把它们盖子都买好了，到时候可以盖上来煮一些米饭，应该不成问题啊。我今天就先不包米饭先打个火锅吃先，因为我买的这些菜都是做火锅的，买点骨头、一点油豆腐、青菜啊，还有这个什么菇不知道，看起来挺好吃的，我就买了。买了这个饼啊，拿这个饼来配着吃。买了个勺子呢，以后天冷了，在这里面烧炉子做饭的话，做火锅的话，必定少不了这个勺子是吧？所以我就买了。如果这一次取暖炉升级做饭成功的话，那么下一次出发的时候，在路上就可以边烧炉子边做饭边取暖。哎呀，想想就知道是多么美好的一件事。特别是在北方这个冬天是吧？没有这东西可不行。这个塑料箱是我特意买回来装那个炭的，上次买回来炭直接装里面就好了，盖上盖子就可以放到小房子里面来了，也不用担心弄脏这里面，又干净又整洁是吧？上次我那个炭放在外面就是被他拿走了嘛，又不安全。冬天对我来说，那炭虽然说不贵，但是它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啊。
那么多，先把这些东西炒好，先把炭点起来，因为这个炭燃起来也是需要时间的。还剩下一半的炭了，因为一共用了3天，这3天的话，有一次是一整天的烧的，一整天没有出去，所以说那一天可能烧的可能有2斤多了吧。像平时的话，可能也要烧1斤多一点点。其实用炭量的多少是取决于你什么时间烧的，还有调节的火力。你调大一点就烧得快点，调小一点就烧得慢一点，是这样子来的，说不准。反正你最大也是超不过2斤一个晚上。我打算打火锅的话，搞低一点吧。这个箱子叠起来，要么就拿到外面去先。把这个叠起来吧，把这个拿到外面去。放这么低就好了，打火锅的话。烟囱不用担心了，烟囱是可以拉长的。煮东西吃的话，应该得多放1-2块，差不多就好了。先拿这个矮的盖上，顺便把这个标签给撕了。按道理来说，应该能够撕得掉吧？哎，可以，轻轻松松。好，那继续把那些都撕了。效果真不错，非常轻松就撕下来了。这样放到这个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地方啊，贴合的不是很紧，有那么一点点缝隙，是因为上次那个师傅焊这个管子的时候，他不小心切多了那么一点点，外面位置不够了，只能把这里敲出来那么一点点，跟上面的管子焊接在一起，所以说这个地方就差那么一点点。上次这个盖子能够贴合，是因为我用老虎钳把它掰下来那么一点点了，这个的话比较厚，不好掰。有些网友建议我去买那个不锈钢筒卡扣，这是可以扣上去的，固定住。我想了一下，确实是可以，但是你得去找师傅去焊接，那卡扣需要有一个固定点的，不然的话你是扣不上去的。而且你每一次固定的位置你说不准啊，有的时候哪边翘啊，说不准。而且焊接的这个位置也不够，上面跟上面距离的比较短，不好焊接。这样子的话，我又去找了一下，找了很久，被我找到了一个东西，看一下，就是这么个东西，它比那个卡扣更加的灵活。我需要扣这里就扣这里，需要扣这里就扣这里，可以拿上来的。这样子拧上来，这个螺丝底下可以贴合的。我只需要把它放到这个位置来啊，然后把它拧紧，它就相当于手指这样捏住了啊，不用我去用手去捏啊。那个地方翘起来了，没关系的。我让你翘。再扣多2个，好，这下就相当于有4个手来捏住这个炉盖，看一下，这下完全贴合在一起了，一点缝隙都没有了，看起来还挺好看的这东西，我也不知道它叫做什么，我就是看到它有这么个功能，我就买了。烟囱要调一下。现在已经非常的暖和了，达到了28度了。刚才在那个超市边上的厕所那里接的这个水。我现在先把菜洗一下。那这个菇好不好吃啊？这个叫什么？叫赤松茸。
看着好像很好吃的样子，我就买了一些。好多泥巴，而且那泥巴还不好洗，粘的特别的紧。应该是要切掉这个根。这么几个5块钱，这种天气打火锅很舒服啊，应该。好，可以了，把它掰着吧。火锅怎么能少得了青菜是吧？折短一点。这个水是用来洗骨头的。哇，烧的特别的旺，这个直接放上去，用热水来洗，好洗一点那骨头。好久没有用过我这个碗筷了。哎，油豆腐也冲一下吧。哎，挺不错的，其实稍微慢一点点，不过没关系。控制好时间就好了。盖上盖子可能快一点。都开了，啊，我觉得有点热，把外套脱了。现在外面气温是零下8度。你看，报警了，是有很大的好处的，一氧化碳报警器。哎呀，知道了，感谢你的提醒。我现在正在做其他事。好了好了，别吹了，好，可以了。盖上盖子。就等着吃火锅了。这个地方现在温度特别的高，又可以取暖，又可以做饭，真正做到了一举两得。出来玩一下雪，里面有点热，出来透透气。看看这雪，那么多天了都不化。这个雪感觉下了好几天之后，变得更加的粗糙了，还是很冰冷的。这手这么一捏啊，都冻僵了，感觉像那个粗盐一样。这就是经过那个太阳反复的晒过之后成这个样子，它又不化。看看，很粗糙了，都已经。哦，这个手一下子，你看一下。它变色了，冻僵了。
还是很冷的，主要是出来透透气。等下冻的实在受不了了，再回小房车里面去吃火锅。茫茫大雪地，表面这层比较硬，摸起来现在。刚开始下的时候它是绵的，现在就稍微变得硬一点。看看，有这么深呢。之前应该到这个位置，感觉应该差不多了。在这里煮了差不多有40分钟了。看看骨头烂了没有先？可以了。把这油豆腐倒下去。之前有网友建议我去买那个柴火炉啊，方形的那种。我上次已经说过了，第一那个炉子比较笨重啊，它比较厚的，不是针对我们这种小房车来用的啊。最主要的是，它没有像这个一样啊，掺杂着自己的想法去做出来，自己去买一些东西回来是吧？东拼西凑的做出来，给自己去克服北方的这个严寒，用起来也觉得是非常有意义的。就像上次搞出来可以给自己取暖，现在又升级了，可以做饭吃。这样想想就知道多么有意义的一件事。而且那个柴火炉，上次我也说过了，它的设置是针对烧柴来使用的，那管道啊什么的，还有所有的设置都一样。而我呢，方法就不一样了，我是专门烧炭的，我这个应该叫炭暖炉。打火锅就是简单，单单放盐就好了。越煮越淡了，然后放那菜下去。尝一下这汤怎么样？特别的鲜甜呢。感觉这个跟柴火饭也差不多是吧？毕竟是烧炭的啊。尝一下这油豆腐，个人特别喜欢吃油豆腐，里面嫩嫩的。在冬天里面这样子，躲在小房车里面，一边取暖一边吃火锅，特别的舒服。放点这个菇下去，菇闻起来很香的。青菜也放一点，营养啊！辣了。舒服啊！做饭是可以做的，就是稍微慢一点点。就比如说，如果我要煮那个米饭用气罐煮的话，大概10分钟可能煮出来了。用这个煮的话，可能要半个小时，就这样子。只要自己控制好时间了，不成什么问题。我本来想买一瓶啤酒的，因为我感冒还没好彻底，所以就没买。真不错。
青菜好了，这青菜好吃。多么享受的一件事！尝一下这个赤松茸，第一次吃，吃起来好鲜啊！微脆，可以啊，这东西。放了这个松茸下去之后，那个汤特别的鲜了，哇，舒服啊！可以多搞点青菜下去。有的朋友说叫我把这个炉子搞小点，小点的话你就不能做饭吃了，而且大一点做饭吃多方便。小一点的话，你拿一个小小的锅怎么做饭？怎么打火锅？我觉得刚好，太大也不行，太小也不行。这个东西被我拿上来了，可以拿上来的。拿上来之后，它的火力会更猛，烧得更旺。再来点主食。放那么多菜，淡了一点点。这里面有这个热气，温度烧到了这个31度了。不过我是开着一点点缝啊，那门全部捞出来吃。这青菜也放下去。太哇塞了！